开了没？开了。然后那个啥，那个大鹏鸟不是卖给台湾的一个兄弟了吗？走，咱去走，来到这儿了。小王，好，那个啥，大鹏鸟来。哪个？8只羊。8只羊，一说8只羊就知道。放起来了。我操，还藏起来了！哎呀，哎呀，你那小棍儿挺好啊。小棍儿挺好。保险柜。保险柜。可以。这个鸟卖给那个啥，咱们台湾的一个兄弟啊，咱卖给，然后那个啥，就我们说的那个啊，这不加，加个点呗，这不加呢，8只羊了都已经还在加，再一个卖给台湾的那个啥，少挣点呗，我还想着你给我少一点呢，你让我挣一点嘛，少1000块钱呗。这个我还想着加个点呢，这样找不上。少1000块钱。真少不了。再去少挣点呗，啊，少1000块钱，少给少。真少不了。可惜这个鸟可惜是残的，知道吗？包个尾巴就行了，做个尾巴就出来。那再送个东西的，给我送个东西，不少了你送点东西呗。那个多少钱？那个2000。2000，全来我看看。放熏香的。熏香的。这个链子牛逼的很啊。铁链子。以前宫里面点熏香的。大概，给我送一个。这没挣钱的呢。那我给你添500，行吧？添个1000。添1000有点多了吧？差不多。老东西老的，不新的。这个东西我挺好，这个挂到是吧？挂到茶室。对。啊。这个要2000块钱了吗？这个。那行，加个1000啊。你看呗。那咱没有了。快递不好发，你知道吗？贵吧，台湾的。贵，发台湾快递贵的很，而且只有顺丰可以发，回去给他发货去。